精密喷雾枪清洗过程，把它散开，散开也有增压的作用的吗？啊，就是说跟它增压的作用有没有？压强嘛，压出来的，它也有是吧？它这个是密闭的空间吗？这些都是技术啊，是吧？啊，谁？现在开始组装了吗？没有，我先把这个，我把这个拧。你们刚刚怎么把那个杆子给转出来了？你说我都把它把这个拿出来。开始组装。我靠，这手法！两个螺丝吧。煮一下，这扭什么意思啊？这什么意思啊？这个就顶不到位的情况下，那怎么办？你看这里扭一扭，顶到位的。顶到位上螺丝吗？你那个对准没有啊？那个气接头跟气接头那一边，对准吗？啊，就这样可以了。那擦干嘛？不要锈，要生锈的。酒精这一下就挥发了。变成锈了。电笔呢？电笔的电笔呢？我用自己的就行了。哎呀，会不会顶到你的手啊？抽两下了。没抽痛是吧？证明这个力切用的还是不对。不要着急嘛，哎呀，把高级电工都慌了。你切一个可以。用的旋转的厉害。扭贴扭二没缝隙就行了，两边同步扭是吧？厉害，这就是技巧。不要搞太紧了，免得搞不出来。扭贴扭点点就行。好，刚才你一个先装前面这一个，免得越你扭这个是吧？会。不断的磨它，现在还可以啊，现在第一步啊，这个不是有一个经典手势吗？第二步，你看过那个网络？在变魔术吗？别到时候自己看一下，到时候都懵了。要不要给怼紧了？对，那个，这个要扭紧了，刚刚那一个。紧了就行了。估计这个还是漏气，上次我都拿个东西来垫住了。工具在可以的。漏气刚才不是这个已经那个已经那个了。到时候再说吧，这个。洗干净了，拿回去放好了。安装完了是吧？厉害，高级电工。到我打到就好了。收工。收工。喜欢我的视频就点点关注吧。